从头到脚可以变成一个动物园。对于脖子不满意，我们叫火鸡脖子；肩膀太雄壮，我们叫做水牛肩；身材不够纤细，我们叫虎背熊腰。这个鸡爪手当然也就不足为奇了。它大概是2010年的时候，英国的路透社它刊出了一组天后马丹娜的一个照片，她的容貌身材其实都还蛮好的，大家看到她的手之后会吓一跳，完全暴露了马丹娜的年龄，甚至比她的年龄实际更苍老。可以看到她的手上青筋跟肌腱都暴露出来，皮肤粗糙，充满了皱纹，跟这脸根本是天壤之别。所以媒体就戏称说这个手很像鸡爪的手，就给她一个鸡爪手的名称。那就是老化加上先天的不足，先天不足就是因为手部的皮肤层跟皮下脂肪层都很单薄，只要胶原蛋白跟脂肪流失了，它的肌腱以及扭曲的很粗大的静脉血管就会呈现出来，再加上很少去防晒，它的胶原蛋白流失快，皮肤表面的质感就不好，容易粗糙，产生细微的皱纹，那光泽度也不好。手部又是因为活动很多的地方，比如说有些人他从小练琴到某个程度之后都要很多家务，常常需要去接触很多清洁剂、肥皂。我想后新冠肺炎以后，这已经是变成一个常态，大家以后一定会常常拼命的在洗手，所以呢，手部的老化就会更快。那再加上很多女生她为了维持身材，就会去刻意的节食减肥，常常减肥的动作就会让皮下脂肪流失的更快，自然而然就很容易形成一个鸡爪手。很多相关的疾病会加速恶化它的产生，有些人有自体免疫的类风湿性关节炎，有各种关节炎的疾病，它的关节就会变形扭曲，或是有些人有痛风的疾病，都会让关节变形，这个手就会更像鸡爪手，甚至更进阶变成乌骨鸡爪手，或是僵尸手，或是巫婆手。它既然跟脸是一样，你脸可以做的所有事情在手上都应该要做，防晒这是最基本的，因为我们皮肤的老化最大的敌人就是光老化、紫外线的伤害。那再进阶一点的，你可以再涂一些刺激胶原蛋白增生的，比如说像 A 酸、左旋维他命 C， 可以帮你刺激一些皮肤产生一些胶原蛋白出来，这是外用的。除了外用以外呢，皮肤的色泽、质感、纹理都会变得不好，你可以透过一些雷射，比如说像飞梭雷射、光纤美白雷射、净肤雷射，甚至现在的皮秒雷射，可以帮助你手部皮肤表面的质感变好。这些都还不够，因为会让这些青筋血管沦陷的原因在于皮肤层萎缩、皮下脂肪流失，所以呢，填充剂是最好的一个办法，把填充剂打进去，恢复到你以前年轻时候的组织的厚度，那这些问题就改善了。填充剂的选择，当然最简单的微整形的方式可以选择的有玻尿酸、胶原蛋白的注射，就是 Sculptra 聚左旋乳酸。但是因为这些东西都是短暂，而且费用很贵，因为毕竟是异物，它不容易达到很平整，会有一些缺点。其实我认为最好的治疗方式就是自体脂肪的填补，它不仅效果很好、很持久，而且因为脂肪里面的干细胞，同时还可以增加皮肤组织的饱满度、光泽度。所以它是一举数得，这个技术虽然很普遍，可是要打在手上治疗鸡爪手，这是一个非常高阶的一个技术，因为你要补得很浅，而且这边又有很多很粗的静脉血管，那你也不敢补多，那你也很容易戳破血管而造成大淤青。那它会有一些轻微的肿胀，跟你抽脂或是其他身体地方的骨质一样，你只要简单休息个几天，就可以慢慢恢复到你日常的生活。如果你就按压到超过，其实不会，因为你既然做了这件事，你就会去避免压按，术后也会有一些配套让你注意的事项，它是一个对你困扰跟影响都不大的一个手术。男性当然也会是一样的道理啊，只说男生相对没有那么 care， 那女生就会很 care， 因为你的手要必须跟你的脸做匹配，不然你花那么多钱那么辛苦去保养那个脸，结果你的手一伸出来，人家就知道你的年纪了，那不是就做白工了？你看有些人是手模，手模就是他的手非常非常的漂亮，所以他专门帮一些大的珠宝商来展示他们的产品。手部是比较会去忽略到防晒的一个地方，就不管是开车、骑车，你也可以看到路上其实已经有很多这种配套的产品出
一些袖套啊，或是说你看他摩托车停在那边，他就两个空的手套在那，手就直接伸进去。因为光老化是从你小时候就开始，这个伤害是累积的。对于下一代，你对你小朋友，你就要开始给他这个概念。那防晒当然有很多种方式，有用遮蔽物的防晒，也有用化学防晒乳液的防晒，这都是一种防晒。传统就有一个命相学的一个概念，就是手指头需要纤长白嫩，瘦不见骨，手掌呢必须要软嫩，这样子就是一个贵气之人。古书说鸡爪手的人就是一个苦命之人，甚至连婚姻都不好。